是要来说明是这台 J 步步啊 PGO 的摩托动力的，它如果今天它的整段接口就是这种圆形的整段接口，带给各位看一下，这种圆形的整段接口，它如果坏掉，这个会坏哦，这个不是不会坏哦，它是读取不到的哦，因为有时候可能是哪里坏，我是不知道，公司有在卖，单卖这一条，相信各位老板如果有维修过，如果有经历过，都知道这个有单卖。不过好，假设性今天这台车这个坏掉了，这个坏掉，我们怎么去读取它的 ECU？ 这样再给各位看一下，全系列 TG 全系列整段电脑都可以用，都可以用。今天就我来教学给各位知道，它的整段接口插 pin 长这样。各位看一下，如果今天做完大保养，刚好又遇到那个坏掉，读取不到，没办法归零，我们来测量，怎么测量呢？开始教学。首先我们要准备的工具就是 TG 三用电表，高精度的，然后还要一支避雷啊，然后还有一个纸我先已经画好了为什么要画呢？长这样，给各位看一下等等会写一些数字，这是我们要用三用电表下去测量一些数字。然后今天使用的是 TG 19合一，再给各位看一下 TG 19合一，加上什么呢？ OBD 这个，然后还有万能跳线，比较新的万能跳线，长这样。都有号码，这个带给各位看一下。之前我都有拍过的，可是之前是旧型的，现在新型的就是有鳄鱼甲，红正黑负，就是那么简单，红正黑负。其他的我们注意看一下哦，这边有写 Ken 减，这是 Ken 减 ，Ken 高 ，Ken 加，然后这个是 K 线 ，K 来线 ，K 线。之前旧款的，就是这个鳄鱼甲是要用这边的其实都一样对不对？就是这样接住，就那么简单，就用这一台来操作，全系列都是一样的操作方法。首先呢，我们要知道这台 ECU 它是后续的ECU， 各位可以去查一下这一步的。然后使用三用电表，打开电门，电门要打开哦。电门要打开，切记电门要打开，我怕你不知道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电门刚打开，然后如果这边有熄火开关，一定要切换在于可以发动的位置，这个很重要。再来还有一个这个这个开关，相信各位不陌生吧？就是这个断电的那个都要在开的位置给各位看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这台三用电表转档到福特直流。好，再来就是先测量它的电瓶电压，要先测量出来。12.25， 各位看一下 12.25， 我们先写一下 12.25。好，再来就是开始测量，全部电门都要开着哦。掉了，这个掉了，你再夹回去。负极一样是在负极夹着，我先找一个位置夹着。好，我们开始来测量，脚位一样也可以看一下，这样，我们先测量。它显示多少呢？ 0.001， 好，我们写起来 0.001。 好，再来下面那一只，这边我们看一下 4.78， 好，我们 4.78
11，哎，浮动那么大，哇，1187有没有？11、10、8、7，好，我们一样写起来，不要怀疑，就是写11到7，下面这个针脚12，大约12，好，12写起来。为什么要写起来呢？因为一定会忘记，我也背不起来，就是这样，这样。好，再来就是拿出我们的万能跳线，刚刚片头有说过的，不知道的再去片头看一下，就这样接起来而已，很简单。这一台就是 K 线的，如果你不知道怎么用的话，就建议你，好，用这样给我。用这样量给我，我就可以帮你服务一下，这就是我存在的价值，好吗？好，这台就是 K 线，切记哦，是这条哦，这边都有写哦，你不要到时候乱插。对啊 ，OK，K 线就是上面这一个，左上那个孔位。好，再接上电瓶，我们来接上电瓶。我先把这个移除，等我一下，太乱了。接上电瓶，接上电瓶，瞬间就开机了。因为这个是靠电瓶供电的。好，再来就是我们刚刚已经把电门都打开了嘛，我们就来测试看看。给各位看一下，在这边。好，摩托动力，然后引擎系统 OK， 看能不能进去，有没有？就直接跳进来了，这样就代表有进来的啊。我们看一下航本资讯，然后引擎数据，总共有6个页面哦，这个蛮多的，有没有？好，再来就返回读取故障嘛，我们读取看看，无故障，历史反光了，无故障，特殊功能，这台要归零，因为这台做完大保养。好，就这样就成功了。如果你真的不知道一定要有配线的话，也可以跟我说，可是寄过去也是可能要给我1-2天吧，对不对？也要我刚好有，对啊。所以我们全系列都可以用万能跳线。如果你真的不会，没关系，来问我，不要怕问我，只是怕我有时候可能店里在忙，没办法第一时间回复你，就跟你说声抱歉，对啊，我要尽量服务各位，相信有些老板也有让我服务过，对啊。所以我们呢要选择诊断电脑的时候，真的要找对人，你要知道这件事，找不对人可能他这边我跟你讲，他也不会教你啊，对啊。OK， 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开启你的小铃铛。感谢各位观看，拜拜。